台湾首届军事越野障碍赛今年夏天在马祖东引热血开战，活动日期在8月3号到4号，一连两天，结合军事景点和东引的独特风光，让跑者享受国之北疆的在地特色。马祖现在不仅仅是一个非常热门的一个旅游地区，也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运动休闲的岛屿。像我们马祖的国际马拉松赛，像我们马祖北竿的印地马拉松赛，都得到许多跑者啊非常高的一个评价。路线由极地探险家林义杰的团队协助规划，结合时下流行的越野跑文化，加上东引在地的军事地形更具挑战性，也能唤起男生当兵时的回忆。因为我们有分不同的距离，有4、有8、有16这样子。那第一天8月3号是属于短距离，那短距离又有分两种，一种是没有军事障碍，一种是有军事障碍的，所以说蛮适合亲子也好，或者是一些英雄好汉前往。那英雄好汉前往就是在第二天，就是4号那一天呢，是有个16公里，它除了军事障碍之外，还有一些我们所特别设计的关卡，然后让他们来闯关。赛事活动更邀请歌手范逸臣和梁艺珍同台飙唱，也会一同下场体验与参赛选手同乐。范逸臣表示，虽然跑步不如林义杰，但期待跟他在军事500公尺障碍赛分个高下。这一次很开心，就是义杰哥也邀请我去参加这个赛事，我就想要好好去感受当兵阿兵哥他们在里面体验的是什么样的一个氛围跟感觉。我也很期待500障碍，我跟义杰到底会是谁先完成2米墙这个东西？我觉得我蛮有胜算的。首届军事越野障碍赛，除了特色美食加上在地风景外，超值活动赠品完赛纪念酒更提供总奖金60万，绝对让参赛者满载而归。别再犹豫了，快来一起饱览战地风光吧！孙乃 TV 新北报道。